好像我这边的电路有问题，请电工来修了2次也没解决，那个狂风暴雨狂风暴雨我看到眼前有狂风暴雨狂风暴雨然后狂风暴雨然后那些电线呢搭线了那个搭线就龙飞过来的时候，把电路卷坏了所以呢有的电路就踩到一块了，就分离不开了，这个电就没法通畅。现在这边电路显示的就是搭线的状况显示的是搭线的状况来自临界的状况因为来自临界嘛，所以电工按他自己认为的方法去修修不好2次了没修好，就像那个在洛杉矶的这个空调中央空调发生了问题一个，上面修了2次也没修好，钱的是照样给了但没修好，没修好再找他的时候他就耍赖了反正就也没修好，后来可能是就自己就好了这个问题信息解除以后就好了信息解除以后就好了。实际上这次大规模的发生那个停电，实际上之前已经有一部分弄出来了，在扩大填海的时候，实际上有一部分弄出来了，可是那时候电路已经有问题了那是在1月份1月份的时候就已经有问题了现在那我知道了这个电路的问题是提醒那个龙把人家户外的电路电线绞到一块了是这样的状况表明的是这样的状况好，那我知道了一个消息传到了一个工人的外星，就把这里的搅乱的电线就会仍然复原一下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